这台民国69年的启用的扶手电梯，当时算是相当先进方便。不过到大因为老旧不时出差错，变成一个无定时的危险，拖上麻烦了，成为公安问题。40档的电梯啊，已经老旧了啦，老旧了到不时有当时啊拢会歹去，故障率很高。这边我希望经济部会当甲咱协助，因为这只还有这个公安的问题，因为这旧式的电梯伊停的时阵，我用多那紧急刹车安尼停顿的，人徛伫遐人规个人都走出去。因为咱这个公共场所最主要就是公安，介重要。到尾要维修的时阵，佫拢无零件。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隐忧。立委陈天辉甲议员陈丁接受电前16号特别邀集经济部中部办公室以及市府市场管理处来会勘，争取一座全新的扶手电梯，预估造价要300万，除了希望让出入的摊商甲消费民众安全安心，也希望找回过去的美好记忆。这个是我从小时候，然后这个帮爸爸助选的时候来到这里，7岁的时候我就是一直坐着这个手扶梯上上下下，所以我觉得这就是一个记忆。那我们其实传统市场要保留很多记忆，我们就要用这个记忆再去做宣传。那我宣传看人礼拜，要不然传统市场其实都跟我们的大卖场都被大卖场打击掉了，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保留它的原貌，然后把这样的传统市场的特色再一次发挥。而且这真的是有很多人小时候的记忆，像我就小时候的记忆。那我相信更多50、60岁的人，他的记忆也都是在这里，我们就要把它一起找回来。当这个手扶梯如果真的改建完成，我觉得我们就要办一个活动，找回大家的记忆，这是一个特别跟特色。面对14号民进党全代会关于6都市长候选人由党主席蔡英文依照征召办法提名议案，但天辉嘛相信总统处理的智慧。主席直接把6都由他直接来提名我相信他会全面考量尤其怎么样提出一个比较好的名单，而且6都的名单是大家都能够一起并肩作战，而且不是说成为破口，而让国民党有机可乘的一个名单。我觉得小英总统有智慧，而且他也知道该怎么处理，但我们就相信主席他的智慧跟他的处理，那他会把6都完全把它纳入到他自己提名的一个范围之内，我相信他一定有他的想法。会后，立委陈天辉甲议员陈丁除了伊甲摊商请安问好，嘛用翠安宣导品来宣传公投4个无同意，希望增加基层对公投的关心甲热情。今日新闻，军事何乔邦采访报道。